好，我们接着来看，一名八旬老妇前往到药局帮还在上班的儿子排百元实名制的快筛试剂，但因为过了时间，还是没有排到，只好明天请早了。而这样的日常，恐怕是未来你我都看得到的场景。有党团质疑，美国跟新加坡都用送的，台湾还要排队自己买，而且还不一定买得到。那为此呢，有药师也点出了快筛剂为何会缺货的主要原因。啊，为啥物毋是恁囝来买，你家己来买？啊，阮囝爱上班呐、啊。你台湾要上班呐、啊，不是在家里上班呐、啊？那你之前口罩实名制的时候，你都怎么买？是来这里，他这里排队啊。年过八旬的妇人不是习惯排队，而是有不得已的苦衷。我们这个老伙伢，我80多岁了，哪里会网路？买不到，买不到。那你觉得要不要开放网路来让你们订比较好一点？跟口罩一样，好啊，比较好啊。那现在他们不开放网路，你有时间来这边排队吗？没有哎、欸。所以你家里有拿到快筛试剂的有几个人？应该还没有拿到。都还没有、啊。没有。是。嗯，我个人觉得哈，反正就是早上早一点来排队。我今天像我今天9点钟来，我就排到36号了。小市民的生活日常，你又是哪一种呢？百元实名制快筛剂来匆匆去匆匆。记者采访时间刚好是中午的用餐时间，有不少的上班族登门想要碰碰运气，却还是落了个空。美国、新加坡是免费的，把快筛剂送给他们的民众，免费哦。我们不但没有免费，还要自己去排队买。还买得特别贵，我们老百姓为什么要被政府跟厂商联合起来抢钱呢？王宏威表示，检视快筛剂成本，高雄市政府采购价每剂59元，北市每剂79元，中央快筛实名制却卖100块，高于2到4成，绝对有降价的空间。我们台湾的市售的快筛剂从来没有低于200块。就所以也就是说，其实你放任厂商来赚一个快筛剂的暴利，不是从现在才开始，那现在更过分。像之前的话，口罩虽然买不到，可是至少自由市场哦，大家还可以买到一些。可是一变成国家队的话，整个产品的价格跟这个数量，整个都在政府掌控。现在快筛为什么缺？是政府是最大的囤货商，因为他们要囤到一个数量。几千万剂才来发，否则他国家队显得没有力量。药师也表示，自由市场现在也非常乱，甚至也出现了抢货而导致现场吵架的事端，可见这一剂难求，反而有更多的赚头。快筛剂之乱越演越烈，就算有钱也买不到。而药师和民众这样的对话只会天天出现。我来买就对了。对啊，啊，今麦你看啊，今麦嘛无货呢。你好，你差不多几点？说晚上会来一些，我唔知几点，你打电话来，来问看会到阿未？哦，好不？哦，人间卫视张玉成、郑仁宗台北采访报道。